就是有的时候他说老师我觉得上海很好，你去过吗？你感受过吗？你在那生活过吗？你如果说你没去过，没感受过，没去生活过，我一般情况下不太建议。包括说我经常建议大家来南方，考完以后暑假，因为现在也没有所谓的这个其他原因了，对吧？我们可都可以想去哪儿去哪儿了。我强烈建议就是说，尤其是你孩子相对比较小的，上高一的，上高二的，我都会建议大家，我说等到你孩子如果上高一高二的话，有机会的话，你想让他去哪个城市或者哪个地方，你有机会的话一定要带他出来转一转，走一走，看一看，就感受一下，然后让他知道这个城市是一个什么样子，他的经济压力什么样，生活压力什么样，去稍微感受一下，然后再说你到底喜不喜欢那里。有的时候你对于一个城市的想法跟他你在那个城市生活的真实感受它是不一样的。不过瘾，想了解更多完整课程内容跟我来，直接点击视频左上方我的账号头像，或者打开头条搜索张雪峰老师，进入账号主页，向左滑动页卡，点击专栏，就可以看到咱们的课程目录了。咱们想了解哪些主题就挑选哪些课程，怎么样？是不是很贴心？如果还有什么疑问呢，欢迎在评论区聊我哦。